套房子当初你落在我的名下，现在我把它还给你，过后我会托中介带你过户，但请你不要尝试联系我。小鸡儿炖蘑菇，特意给你们做的。今天啊，是为了庆祝我找到工作了，所以特地让大笑做了这道特色菜。你们别客气，多吃点啊。大笑，说两句呗。哎呦，我就不说了。我就主要就是，就特别感谢各位朋友帮忙，帮我们莹莹找着工作了，非常感谢大家。然后大家今天就吃好喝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尤其啊，是要感谢师哥，多亏了师哥的帮忙才能找到工作。看你之前还这么对人家。哎，师哥，你坐坐，师哥，我干了，你随意，谢谢师哥。哇！好，厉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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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们年底回家把婚结了吧？这房子也买了，其实就不缺啥了。我想之后再买辆车，那个店里也得用车呀，是吧？你早买晚买都得买。哎，我们年底就开车回去呗，有面儿啊。啊，我没想到这么早。早啥早啊，你这老家那同学都结婚都抱孩子了。你早生孩子早防老，真的，这点你必须得听我的，真的。哎呦，睡觉到了，睡觉吧。我们分手吧。不知道什么时候有的这种念头，直到昨天夜里，我才坚定下决心，忽然也就轻松了很多。我想，这对我们来说或许都是一种解脱吧。两个人在一起，如果一方已经不爱了，再勉强下去，那注定会成为悲剧。所以长痛不如短痛。希望你不要太难过。未来的日子还很长，你也注定会有自己的新生活。我承认，我们方方面面都做得很好，可就是不知道为什么，我没有爱的感觉了。起初我感觉到很可怕，实在不知道这是为什么。也许是受不了你身上的烧烤味道吧。每当闻到那股味道，转给你了是吧？我的灵魂仿佛都置于烧烤架子上，无比煎熬，既看不到方向。也无法逃脱。这套房子当初你落在我的名下，现在我把它还给你，过后我会托中介带你过户，但请你不要尝试联系我。好像还有很多话要对你说，又觉得没什么实际意义。最后我想说声谢谢你，谢谢你对我的爱照顾，或许我也该说声对不起。感谢您乘坐本次航班，选择与美丽同行。我是执行本次航班的机长，在此带领全体机组人员向您表示欢迎，我们将竭诚为您服务。Thank you for taking this online.